说一段幸福的话吧。恭祝新婚，哎，你讲一次。没有啦，那我画这个。你自己写的不用。没有啊，刚刚已经不用了，所以这次要画别的。这是录影哦。哦，真的。对，录影哦。哦，那祝福那个孟乔跟新娘那个什么，新婚快乐这样子。你做公务员，你们都没有说话，叫我说这样。你做公务员做太久了。好 ，OK， 那学姐牌子换谁？牌子一直没有交换朋友。祝孟乔百年好合，新婚愉快。好，等一下，我刚刚忘了打光，再来一次。祝孟乔新婚愉快，百年好合。怎么倒过来了？厉害厉害了。祝孟乔，哎、欸。幸福久久，祝你啊幸福久久，百年好合，跟我们两个一样。拍手。好，